3月20日，中国建设银行纽约分行、广东省分行携手中国贸促会驻美国代表处及美中广东总商会、美国粤商会联合主办中美经贸合作新格局研讨会。研讨会在洛杉矶和中国大湾区同步设置线下会场。研讨会吸引了中美约150家企业参与。中国建设银行国际业务部副总经理胡波飞、中国贸促会驻美代表处副总代表赵建英、美国粤商会会长张铁流、中国驻美国洛杉矶总领馆代表、建行纽约分行及广东省分行负责人出席开幕式。中国建设银行国际业务部副总经理胡波飞表示，中国广东省与美国加州具有广泛的经贸合作基础，两地合作可以为两国市场主体营造互利共赢的平台。本次研讨会围绕中美贸易、制造业出海、航运物流和跨境金融服务等热点问题，共同探讨中美企业如何顺应全球经济新格局、新趋势、新业态。希望活动为中美经贸合作提供新思路，推动中美经贸合作行稳致远。中国贸促会驻美代表处副总代表赵建英表示，驻美国代表处致力于搭建促进中美双方商务交流与合作的平台，推动建立中国各省与美国各州的商务联系，愿同各方一起服务中美两国企业。美国粤商会秉承凝聚、互助、投资、发展的理念，向与会商家介绍粤港澳大湾区投资营商环境和最新发展。会长张铁流分享大湾区在经济实力、科技创新、平台建设等方面的阶段性成果和长远发展优势。研讨会的目的就是在后疫情时期，根据整个经济发展的这个趋势，相互的企业之间有更需要多一点的了解。所以呢，中国建设银行和中国贸促会，还有呢，中国建设银行广东分行，还有我们美中广东商会、美国粤商会，在这里呢联手举办了一个呢企业之间对于后疫情时期的中美经济合作新格局的研讨会。我们希望通过这个研讨会，能够进一步呢让大家的企业有个机会进行呢对接，有个机会呢进行撮合，进一步的促进呢双方的了解，更好的为我们中国的企业来到美国和美国的企业进入中国，尤其是在目前我们广东的粤港澳大湾区现在发展的非常之迅猛，对所有的美国的企业家和中国的企业家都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因此呢，我们也借这个研讨会会介绍呢广东的经济发展，尤其是粤港澳大湾区经济发展的现在的良好的事态，以及呢进一步发展的这个动力。中国对外贸易中心代表李璐介绍，广交会正热情迎接全球客商，第133届广交会将全面恢复线下展，同时常态化运营线上平台，为企业提供全方位服务。广交会将举办贸易之桥对接活动，帮助企业拿订单、拓市场，还将举办行业专业论坛和近400场贸促配套活动，推动展会融合发展。参会企业对大湾区和广交会的信息反响热烈，表示希望借助大湾区的发展和开放优势，拓展国际贸易和全国市场渠道，并期待参加疫情后首次广交会，寻求贸易、投资等合作机会。在研讨会上，因为有阿里巴巴这个电商的基因，我们从一开始讨论了如何应对当前国际贸易订单减少、航运低迷的挑战，抓住机遇，发展企业。亚米网创始人兼 CEO 周游介绍电商平台后疫情时代的发展机遇和新战略合作计划。比亚迪北美代表 Steven Gao 分享了美国发展的成功经验及新能源汽车的市场规划。该企业代表着中国新优势。建设银行还介绍了建行全球撮合家 CCB Match Plus B2B 跨境智能撮合平台。平台整合多方资源，为境内外企业跨境贸易与投资提供综合性服务。建设银行将持续发挥建行全球撮合家连接境内外的桥梁和纽带作用，帮助中美两国企业进一步拓宽。